倒吸吗？啊？倒吸要吗？倒吸要啊。我觉得有些人不要了，我问你。要啊，都要。基本呢？打包两个主题还一万，挺好的。打手要干捞的，打水。挺好的，那汤水分开呗。啊，就是干捞的。啊，要这个干捞的。啊，好的。要我们要看的。挺好的，汤水少一点。你找福利不得了。这是多少？啊，那个大家能干捞的就。啊，直接哎，直接倒。啊。青菜的，要有个菜有，要青菜呀、啊。哦，那个青菜。
是花种人吗？啊，对。宣传一下。这一锅可以放多少个？十六七个。十六。小心你水掉。稍微亮亮一下。要是买了料啊，嗯，都给你。那个果酱要哪一种？我要那个芒果的吧。芒果的哦。嗯微信呢还是先请？我微信给你。
手快一点，要伸手伸习惯了。不要那个豆。哦，好的，可以。那瓜子。瓜子也不要是吗？嗯。姜的果酱要什么？玫瑰、草莓、桂花。那草莓哦。十块。老板，你帮我打包吧。哎呀，早说，我的上勺子去。我好拿。